嘴巴是来信的，不是来打的，还来开玩笑。你怎么在这里啊？哎，我哪里？你在哪里找我？不知道你什么意思、啊？你都不去漫步。妈的，生意不好吗？不行吗？你来，好久没有见你了。来，最近在哪里发财？没了，你看一下，脸面不开心、啊，脸上不开心，生意不好。我们也不开心，他们也不开心。我开心吗？你开心。我哪里开心啊？你心里开心。我看见你们两个，我非常开心。为什么开心？要不要喝奶茶？你给多少杯？每一个都喝。要三杯。就是你给钱都可以啊。两杯。开玩笑，不要，不喝，我不喝。我请你喝。我不喝。我大老板嘞，请你喝，你都还不喝。给你干货，要不要干货？高的你看，低的不看。干货。看一下，好不好？可以，产品记得用一下。产品，一个灯米都不带过来呢。我没有带。哎，我。走。李兰，你怎么没有去我家卖货了？走，来。你不说见面了，我都走着去了哦。那嘞，这个是猫头鹰的弟弟啊，姐姐们，你们都认识。小孩这对紫的耳钉，那嘞呀？那嘞，没这里啊。哇，这对紫耳钉好看耶，大的，它11+12+左右嘞。这个价格贵不贵？不贵，姐姐，你要多少不贵。这个见光不死的，你看一下，不打灯的话，它的颜色还是这样子，紫紫的。这个在自然光看会更好看。这种耳钉卖多少钱？你用色漂不漂亮？你用心，你要高啊，是不是？好才贵。这个好看哎。懂了没有？好才贵。我的东西不贵。哪一个？多少钱？6万8。6万8有点贵。不贵，这种的话不贵，叫不到。不是贵不贵的问题，有的东西有钱都买不到，你知道吗？现在，你不要看说这个贵了。这一对紫的耳钉的话，它是那种见光不死的，肉质非常细腻，很干净。然后它这个没有任何的纹理，很好看。这价格有点小高啊，9000一对，我给你收了。多少钱？9000。你没有信号吗？是啦。高货拿过来了，9000卖不卖？10000都不给，怎么给呢？可以了。你什么时候高货？你看看行不行？不行。9000块钱。不行，小姐姐。小哥哥卖了，电话还给你。你还有没有钱的吗？其他的有一个。啊？有。我看一下。有一个借的，开不开张？开张，开张，在你那不开张吗？那我这个还不是想给你开张吗？你还不是不卖，对不对？一个给他低啊！我跟你讲，小黑，现在行情不好，你卖的话，咱就输了。我跟你讲，贵宾本钱不到。你弄一对给我啦！这种紫耳钉我好久都没有收到了，我喜欢这对紫的呀，这对紫的颜色很甜呀。高货哦，它是那种茄子色，很漂亮。高高给多少钱？500块钱。没，弟弟妈妈不要价，小气鬼都不要价。可以的啦，我那么高了，你每次都卖我的价，也每次都拉，烦不烦人？这么凶，我都不想骂你了。每次都拉架，骂我太多了，不想骂我了。不是，是，不是，哪里不是？我都知道，我喜欢你的，来。你喜欢我？喜欢你的货。可以了。卖不了，今天卖不了。9500可以的了，开张了。不多少，你要多给你。哎呀，就这样了，要是不要是的话，就算了，我走了。米莱，我给你说说他，他老是不好使。你说。可以的话，卖给他。不要看美女了，看这里。美女在哪里？美女多。可以了，开张了。哎，要卖不了，不开我。拿来给我封漏了。高哥给多少钱一口价？9500。对。小气鬼了，500块钱什么卖？八。拿来，快点。哪里阿爹阿爹？开张了，我不想给你多说第二遍。阿爹阿爹，快点。别人打你，你开不开心？开心。啊？你舍得打吗？你就打吧。可以的啦，给姐姐啦。好，给多少钱？一口价给。9500可以啦，多多卖都没有嘞，真的是。9500贵宾，贵宾没了。你啊，贵宾的，今天贵宾姐姐。信不信我敲你？今天我把你的贵宾，今天贵宾姐姐，给钱。耍流氓吗你来？回家了，回家了。这里是在中国，可不是在缅甸，我跟你讲。哦，爸。嘴巴是来信的，不是来打的，哦、来开玩笑。哪里都不对。怎么的？开玩笑，一天一天张嘴巴，张嘴巴。你们，你还没听懂吗？脸，是来干嘛的啦？来信的。不是，不是来打的，你是开玩笑。我的天哪，我好想你。我跟你说，你小的时候是不是你妈妈来信你？你嘴巴你在打我吧的？我妈的！笑起来了。没脸了，我都不知道这个脸是拿来干嘛的。小孩子，你给我放一边了啊！谢谢你啊。以后不抢你了，不留你了，可以了啊，开张了哦。真的贵宾，真的贵宾，我不干了。你看看这个，炸！
要不要买？买买。这一对的价格、颜色真的超级的好，不够爱呀，强行不够爱呀，姐姐们，随便的话，这个价格都能看到的，真的，这种紫的料子在市场里面真的是非常少见，而且很贵，尤其是这种肉质还那么细腻、那么干净的，这个价格可以收的，9500啊，1、2、3、4、5，来9500。这里有10000，我抽了500。这一对耳钉的话，9500拿下的，品质非常好。但是只有这一对，紫色的话很少见的。想要的宝宝可以拿回去镶成耳钉，镶出来超级好。多多卖，多多卖。谢谢老板。多多发财。谢谢，走了啊。好看，没有封底的哦。想要的姐姐的话，可以在我的评论区留言告诉给瑞子。不要忘记了点赞、评论、加关注，咱们下期视频再见。